想一个人跑通跨境电商，那一定要把 AI 当员工狠狠压榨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浮生课堂。你们别看我现在的店铺在哐哐出单，我也能随时去旅游去逛街，但最开始做跨境电商的时候，真的是被绑在了电脑前面，而且要花10几个小时上产品、P 图、剪视频，还要当客服。那今天就把我教给我学员的 AI 使用方法分享给大家，来节省我们时间，让你一个人就是一支队伍。怕记不住的点赞收藏，评论一个学习，送你一份免费教程哦。第一个，选品。很多跨境刚上手的小白就非常容易被小红书洗脑，选品只会选什么零食、水晶、大人玩具，辛苦选了半天，结果发现一单都卖不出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 DeepSeek，10秒钟就能生成上一季度 TK 各个类目详细的数据报告，比如美妆个护以及宠物智能喂食器才是真正的蓝海类目。第二个，抓 AI 去当客服，这种又浪费时间、技术含量又低的事儿，我们就统统交给 AI 去做。用 DeepSeek 输入以下的指令，就能生成客服自动回复的话术，在后台机器人设置那里把这些话术全部都复制粘贴进去，这样我们就能获得一个7乘24小时全年无休不用给工资的全能员工了。第三， AI 生产产品图，不会做产品图，原图照搬又怕违规处罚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用 AI 软件一键替换背景，外区模特成本高，那我们就直接替换模特，非常之物理自然。总之，咱们创业初期就是要用最快的速度拿到最大的结果，反正这些 AI 软件都是免费使用的，咱们就当一回邪恶的资本家，狠狠地压榨他们吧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解锁更多跨境小妙招。